这已经不是豪宅，而是度假村了吧？在他结婚的时候 ，C 罗直接送了他一座小岛。在上一期中，我们看了过去的一年内年收入最高的体育明星中，从第十名到第六名的奢华消费。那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份榜单的前五名，年收入最高的体育明星都是怎么花钱的？就让我们将它看下去。第五名 ，Stephen Curry， 总收入9280万美金。还是菜鸟的时候。科里住在湾区的小公寓里，开着15万美金的保时捷，照顾已逝的大女儿莱莉。不过现在孩子变多了，钱也赚得更多了。他在阿拉莫的豪宅根本就是一栋庄园，总占地超过1800平，附设无边际游泳池、户外休息区、迷你高尔夫球场，还有一个儿童游乐场。从主卧室和私人影厅到超大浴室和个人办公室，都是统一的色调。科里买下这栋房的时候花了575万美金，后来以630万卖出。也算是精打细算了。2019年，科里一家搬到了加州的阿瑟顿，这个地区离矽谷只有15分钟车程，是全美房价最贵的地方之一，也是科技业巨头的聚集地。这栋豪宅同样占地巨大，拥有很大的户外空间，整体设计更有现代感，附设游泳池、健身房、儿童游戏室，还有舒适的庭院空间，要价3100万美金。不过才住了3个月，勇士就把主场搬到了大通中心。这时候，科里忽然发现，上班的车程比以前多了20分钟。与其每天早点出门，科里选择砸下800万美金买下四季集团在旧金山的豪华公寓。这栋豪宅有43层楼高，采光明亮，景色宜人，附设最高级的设施，还有最妥善的管理。距离勇士主场只有10分钟，到 Ayesha 的烧烤餐厅也只要3分钟。这样一来，他们再也不会迟到了。科里最大的爱好就是吃爆米花，还有脚牙套。爆米花的价格非常平价，在老鹰主场4美金就能吃到饱。科里想吃几包就吃几包。牙套的价格虽然也不会太贵，但丢牙套这个动作却让科里缴了75000美金的罚款。相比之下，科里买的 NFT 可就贵多了。在他的 OpenSea 平台上，可以看到大量的 NFT 抽赏，总价格超过40万美金。其中最贵的无聊猿头像就要价18万美金，也算是个奢华消费了。作为 NBA 球星。科里最持之以恒的就是回馈社会，在今年的全明星赛前，他计划每得一分就捐1000美金，每投进一颗三分球就捐3000美金。最后他爆砍50分，投进16颗3分球，总计捐出108000美金。这样的科里真的是令人羡慕又敬佩。第四名，内马尔，总收入9500万美金。巴西足球明星内马尔是身价最高的球员之一，他放纵的个人生活。总是引来外界的大量关注，那就让我们先来看看他在巴西的豪宅。这已经不是豪宅，而是度假村了吧？室内是超大公共区域，附设6个房间，屋檐下的沙发区随时观赏球赛。整体的设计也是热带风格，布满植物和藤制家具。屋内有健身房、按摩室、水疗室，随时随地保持竞争状态。户外有游泳池、网球场、篮球场，什么都有，就是没有足球。让内马尔可以好好度假。在豪宅的后方有一个停机坪，那是因为内马尔有一辆私人直升机。这架空中巴士公司的 H145 直升机是和宾士合作的 VIP 版本，采用最高级舒适的座椅，可以容纳10个乘客，巡航速度每小时240公里。全身漆黑的造型是致敬内马尔最爱的蝙蝠侠，机身和尾翼上的 NJL 就是 Neymar Jr. 的意思，完完全全为他个人定制，要价1500万美金。内马尔在巴西的时候都是直接搭直升机去练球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内马尔还有一大一小2辆私人飞机，同样印有 NYL 的标志，让他在空中享受帝王待遇。停机坪的旁边有一个小码头，还有一个停车场，那是因为内马尔有一艘私人游艇，还有无数的豪车，总价格超过2000万美金。所以当内马尔逛一次街就花2万美金买鞋，20万美金买手表，或是每月1万美金在巴黎租房，收藏各种名牌名表，花费100万美金购买无聊猿的 NFT 头像，甚至是一晚花费2000万台币，就为了开趴好好爽爽，对他来说都是基本开销。果然有钱就是任性。第三名 ，C 罗 ，Cristiano Ronaldo， 总收入1.15亿美金。C 罗的女友乔治娜说过，在 C 罗的家连装个水都会迷路。那 C 罗的家到底有多大？就让我们看看这栋马德里豪宅。从宽阔的庭院一路前进。黑色的大门刻上 CR 的名字，室内的装潢豪华大气，用很多大理石作为装饰，
从客厅到吧台都是高级家具，附设七个房间、八个浴室、一个私人健身房、一里以外两个游泳池，还有一个迷你足球场。在庭院里有一个车库，放满 C 罗的奢华名车，宾士、奥迪、法拉利、兰博基尼、玛莎拉蒂、劳斯莱斯，只要叫得出名字的豪车，他基本上都有一辆。有这么琳琅满目的收藏，还有这么大的豪宅，也难怪会迷路了。以上只是 C 罗的其中一间豪宅，他的别墅遍布世界各地，从家乡马德拉岛的七层透天，到纽约中心的川普大楼，也就是川普本人的住所，再到西班牙马贝拉海岸的度假豪宅，还有效力意甲时的杜林豪宅，根本是买豪宅来收藏。至于怎么穿梭全球到各地度假，那自然是私人飞机了。 C 罗的湾流 G650 是规格最好的私人飞机之一，机舱的空间宽阔舒适，航行的速度来到音速 0.8 倍，提供舒服有效的飞行体验。有一次 C 罗养的猫出车祸，他直接派出私人飞机把小猫接到西班牙养伤，真的是爱猫如命啊。作为体育界颜值担当， C 罗每个月都要花$10,000理发，还花费$30,000做了真人蜡像，让自己每天都被帅醒。不过他对待别人，那才是真正的好。2015年 C 罗的经纪人结婚，他直接在地中海买了一个小岛送给经纪人当结婚礼物。在他女友生日的时候，还包下哈利法塔的 LED 墙，用最浮夸的方式帮女友庆生。短短3分钟的灯光秀就要接近$70,000，一般的大财团都拿来打广告，只有 C 罗拿来庆生。因为自己出身贫困，他也毫不吝啬做慈善，捐出了$200,000，真的是大方又浪漫。第二名 ，LeBron James， 总收入$1.21亿。LeBron James 是个成功的篮球员，也是个成功的商人。虽然他连网络吃到饱都不肯办，不过买房买车完全不手软。他在洛杉矶有两处房产，第一栋位于富人区布伦特伍德，是个8房11卫的现代式豪宅，要价$2,300,000。室内和室外都用大理石装潢，附设健身房还有游泳池，剧场式的私人影厅是 Bryce 庆生的地方，户外的庭院大草坪有 Julie 的小小儿童屋。How your house look just like the big house though？ 车库前面的篮球架则是 LeBron 父子练头的位置。Oh shit！ 哎！另一栋豪宅位在比弗利山庄，要价$3,600,000。一边坐收洛杉矶美景，一边和好莱坞明星当邻居，为詹皇铺好演艺之路。作为一个成功的商人 ，LeBron 在投资上非常有一手，包括每年花$1,500,000保养身体，让自己维持最佳状态，送车子给老婆和妈妈，送定制西装给队友，让他们在场上不要雷他，或是投资$6,500,000成为利物浦的小老板，耗资$3,000,000拍摄《怪物骑兵》。都让他从中获得了更多财富，并拿出超过$8,000,000用来回馈社会、建立学校，兑现自己当初的承诺。第一名，梅西，总收入$1.3亿。作为一个爱家的男人，梅西的花费都和家人息息相关。效力于巴塞罗那期间，他在西班牙买了一栋豪宅，购入和装潢接近$1,000,000，距离巴萨主场只有20公里，而且还是个禁飞区，完全不会受到噪音干扰。这栋豪宅有3层楼高，附设游泳池和一个小足球场，还有景色宜人的私人健身房。大片的阳台是打卡的好景点。足球主题的房间让给3个小孩，主人梅西嘛，就在超大沙发上想睡就睡。私人飞机算是足球明星的标配了，不过梅西的更温馨一点。这架湾流 V 型喷射机有梅西的10号背号，楼梯上是梅西家人的名字，附设2间浴室、1个厨房，还有舒服的床位。除了到处比赛、出席活动，梅西也会带着家人旅游，包栋豪宅带全家度假，一晚就要$10,000，和巴萨队友租游艇出游，每周租金$80,000。现在在巴黎的豪宅月租也要$20,000，不过一家人住得开心、玩得开心，这对梅西来说才是最重要的。最后呢，来跟大家聊聊另一个浮夸的奢华消费。内马尔的年薪是$40,000,000，梅西的年薪是$3,300,000。另一名球星姆巴佩，据说从下赛季开始年薪超过$50,000,000，而他们的老板都是同一支球队——卡塔尔体育投资公司旗下的巴黎圣日耳曼。石油大国卡塔尔今年还会举办世界杯，竞标价$6亿，各种建设据说耗资千亿。果然，最土豪的还是资本主义。